我多想回到那个夏天，蝉鸣在天边吹过眼。今天是青岛入冬的第一天，退潮后的沙滩如一面镜子一样明亮，太阳在落山前用最后一丝余晖把整个海滩都照亮了。今天我在这里看了一场属于我自己的晚霞。去更远的地方见更亮的光。这里是青岛八大关的海边，站在这里，无论你身处哪一个位置，都可以看到最美丽的晚霞。在草场上挥洒着篮球杯的婉转，快沸腾的想念，心动不止一点点。那年的池塘边蝶舞翩翩，听你最爱